这个朋友呢是关于房屋租赁遇到的一些矛盾和纠纷。这位朋友呢是从中介那里整租了一套房子，入住以后呢他就添了新车了，买了车了，以前呢是没有买车的。有车以后呢他才发现他这个租的房子的车库有问题，不能用。因为呢不管他的车是正进还是倒着进，都会刮到他车前的底盘。他也说了，这个车库呢是一个陡坡，坡下进库的地方呢有一个大折角，所以呢会造成这个车剐蹭的问题。他跟中介沟通以后呢，中介是很吃惊说他怎么在入住以后买了车了呢？那么几次沟通下来呢，他通过中介的反应和态度呢，他自己是推断出这个租房中介和房东呢是事先就应该知道这个车库是有这个问题的。但是呢他们并没有去说出来，并且呢在租房广告打出来的时候呢是标出了是有车库的，所以呢当时他租下这个房子的价格也不低。那现在呢因为这个车库他是刚刚发现有问题他们一次也不想用这个车库了，并且呢他是想就这个原因跟中介提出解约，所以他想问问是不是可以这样做呢？ Vicky 你有什么建议吗？如果租客他认为这个房东他知道这个信息并没有提前告知他，他可以以这个理由给出14天的一个书面终止的通知。但是房东他是可以向这个新州刑事与民事仲裁厅去申请，然后要求取消这个终止的通知，最终就是要看这个仲裁庭是怎么判的了。那如果这个朋友他是处于一个非固定的一个租约的话呢，并且他不想去上仲裁不想去跟这个房东有过多的沟通的话呢，那如果是非固定的租约的话，只需要提前给这个房东21天的一个书面通知之后呢，就可以离开了。那如果是固定租约的话呢，是租约到期前的14天给一个书面终止的一个通知。那如果是这个固定租约并没有到期的话呢，那有可能会牵涉到一个就是这个违约的一个费用那最多有可能会高达4个星期的一个违约费。所以就是说，如果这个租客认为就是这个房东并没有履行提前告知这个信息的这个义务，我建议的话就是说给出14天的书面通知，然后向这个仲裁去申请，让仲裁去做一个最后的裁决。明白，非常谢谢 Vicky 的解答和建议。